太神奇了，攻跟强，三季有加攻，我知道，我知道。哎，攻跟枪啊，攻跟枪，最后一个应该是来个旅人。保险起见，我们还是带一个这一个，然后呢，带一个，想一下那个经过慎密的思考之后，还是这一个。这个，我们要带这个啊，这一个，哎，有没有？这个贼演出，我们这一个搭配应该是可以的。好，就这样。他不管有没有神性。我的单体枪大概就这一两支而已，不是上师匠就是上，恩奇都。我好像没什么单体枪。哎呦！看起来就是坏人的样子。闭上眼睛，看起来就是个好人了。大家一定都是好人，一定都是被操控了。擅长放火的朋友。哎，我记得七张师他有先出来，他是电玩宅女，笑死。我记得他是不是七张先被召唤出来的，但是根本没看到他，他就已经先死了。一騎火星に滅ぼしてくれよ。やるぞ、マスター。完了，我在想他最后一波会是那个，还是我来试试看，不管了，这样，我快吐了。つまらん。痛いですか？Y 三 T 嘞，干！气！ごめん、承知いたしました。三 T 又死去了。いいえ、ご頭天皇の紳士たち。啊，反正最后应该写很多不可能三 T 啦。池中犬有在慈母的墓间出来一下，他的脚是反祖的哦。干，早知道用掉，他最后一只也是一个单体。干，气超气，最气 ，motherfucker 气。
虽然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神性，总之开。他那个直接死了，没差。あなたに愛だですよね。どう将来天網開会。矮小ジッパ、知りやすさになるがいい。差し湯がち、突き湯がち。ゲイボルクを放ちます。差点三点一，那他妈的死猪，为什么不去死一死？哦，他有魔性，难怪打那么痛。难怪我刚赖光那个打下去，我还以为怎么那么高，有吃到我的天地特工。身为云玩家，谁跟你练半？没错。谁跟你练半呢？欸，他是有一样魔性加吃到天地吗？好奇查一下，偷偷地查一下，隐藏数值。加属性，如果没神性，应该是地吧？哎，真的，哎，有魔性又是地，哇，也是吃双特工，哎，特工两面都吃到。最痛的那一种，吃到魔性特工又吃到地鼠，婆婆打媳妇特别疼，酒吞附带神跟龙属性，真是方便，各种都可以打酒吞。阵阵，
进行了友好的对话。这张死很多路人，我感受到了。这张随随便便就要死五十几个路人，路人死亡单位五十起跳。尸山血河不是假的，真的尸山血河。一言不合就灭村了，这刚那个嘞，怎么大家突然都变成正常人了？好吧，好。继续三梯挑战，我来想一下啊，我们这边再带一个，这一关应该都是快快乐乐的小精灵。看我在帮他想，这样子，哎，这样应该可以，这样应该就完美了。再带一个这个，一关一关一关，好。啊，连人都不用换。
为什么又是这一句？这一张真的是带小朋友打人场哎、欸。哦，那个男人，身中举，柳生家三代剑术都是怪物级别。第一个是那个嘛，柳生忠言，柳生十周斋，然后柳生忠举，还有一个对石兵卫，石兵卫他是石兵卫老爸，干真的是三个人都是名人呢、欸。九兵卫，发生过一次啊，想起来了，之前好像有那个他有跟他比试过。
欸，跑了两次同样的世界。作死小能手，不会开到打完，我们差不多打完这一节吧。嗯，看得我心跳加速。具体的にどこがと言われると困ります。这一段当初看觉得挺扯，这位开胃御主当初可是直面过狮子王，打过提妈，揍过盖提亚，跟哈拉王谈笑风生的存在，被一个小小剑圣吓住了。有道理，有道理耶。看，对啊，我他妈的打过提妈，妈的打过盖提亚，跟哈桑王喝茶聊天，居然怕你一个小小剑圣的杀气。嗯，还有手撕魔神柱，没错。可愛い資料が。屍の鏡、暗黒の鏡、扉となる恐怖、暗通ねぶた呪戦。ご覧になってください。手すさびのようなものですね。还玩过高空自由落体，阿拉什航空。ご覧になってください。其实根本不用开第二次的技能。ご命令とあら承知。あらあらまあ。
名四天王。いいえ、五頭天王の紳士たち。五王将来、天王開会。せい。戦とはやはり荒々しいもの。毕竟是因为没有带符符，原来是没有带符符的部分。你的勇气都是符符给的吗？ATK 是9999，被笑说被笑谈说是象征人类极限战斗力的意味，原来是这样啊！所以破万开始就超越，开始是超越人类的境界了。吃狗粮破万，不当人类啦！B 卷有点无聊，不会吧？听不到吗 ？B 卷开已经蛮大声的。凶手是菜菜子，没错。逼格高是每一位剑豪一出场就有流氓大姐姐贴心的介绍加吹捧，然后再把他砍翻，显得自己更强了。笑死！比煮烂的乌龙面还恶心。
嗯，女忍者都有对魔力吗？不好说。来看一下，那个，我们稳健的那个男人在哪里？对，就是这位。常常看到第一关都血那么少，应该常带他才对。然后看一下。这样子他就可以带这个，有没有？这样子很完美，一人一关，啊，还可以多带一件这个，有没有？完美，可以啦。看一下，换成。这个，嘿，有没有？应该在魔兽信长里面听过，钩索可以飞到人家脸上，然后晕他，棒棒棒，然后可以把人吃掉。小少女不会，不好说。会干嘛呢？不好说。
但忍者都是以可爱为选拔基准。三踢击破他们，带啦！然后一个稳健的，ご命令とあらば。用它。サバネル星の息吹。有抽卡吗？没有。輝ける命の本領。应该这几天还不会抽，应该好一阵。先起见还是哎干冰老师我的力是你的我的中心我的手我的四天王のこれこの通り五王将来天王開会戦とはやはり荒々しいものなのですね。好，玩完这一节，等一下，一把弓，哇，做大事啦！还要考量到他会复活这一点，带一个这个好像有点难用啊！我操，我来思考一下下啊，这个嘛，看来是要做大事的时候要到了。总而言之，言而总之，先带个这个。单体弓，我的单体弓。哎呀，看我燃起度完全没有练过。
小恩不要带比较好哦。
嗯，这边也有讲到。哇，不是性转的，真实的女武将，太屌了。真太太，力大无穷，力大无穷，听说还能扭下人的头。可以把人头徒手扭下来的大美人。是性转差评。英雷剣豪七番勝負勝負二番目。宮本武蔵アーチャーインフェルノ一切焼却巴御前いざ尋常に勝負勝負。虽然你没有神性，但还是戳一下。武藏直接下去。说好的单没事。什么时候单说好单挑的？他这一招是纯的降爆，降爆直接回避。任せ。ああ、そうか。还敢下来啊，五哥！赶快回去呗。力を示せ。このすかさはに。我们用的是友谊的力量。精神异常影响，看一下还有什么可以开开的解弱体，然后这解回避降暴击，然后这个看起来红魔棒之类的。どこを切り落とそうか。总之开下去。それもそうだね。的確に行こう。呼び起こすは星の息吹。人と共に歩む。ゆえに、エヌマエリシュ。えい。いい声を聞かせてやる。えい。伤害也还不错。好一点，还行。哎呦。他要干大事嘞！哎呀，不受金元祥影响，晕眩算吗？啊，可以耶，还是可以晕哎，棒！啊、可以晕就好说嘛。そう的確に行こう。ほら！宿業両断。
公平的决斗。说好的三回呢？打 boss 没办法这样要求啦。我们用友谊的力量帮助了五藏。靠狗哥魔影的，你可以借你的大腿的，借你大腿的。哎，不对，抱歉，不能抱大腿，这次我忘记了。好啦，没差，你还是魔音了嘛，对不对？我想恩提亚，看到人妻就想恩提亚，你们这些人。安八御前，哇！五藏先吹捧敌人一番，然后打赢人家。躺赢真爽。好，刚好打完，刚好打到第七节。那我们今天先打到这边。那明天有可能下午或晚上开台，我会再发通知。记得关注 FB 的动态。好，那我们今天就开到这边，各位同学，啵啵。